2月24号是俄乌冲突爆发满2周年的日子。当天，俄罗斯国防部长绍伊古赴俄乌冲突前线视察部队。与此同时，乌军突然宣布又击落一架俄军 A50空中预警机，这也是1个多月来乌方第2度对外公开表示击毁俄军预警机。 俄乌冲突2周年之际，俄罗斯防长绍伊古赴前线视察部队。他在一个临时指挥中心对俄军部队说：“就兵力比例而言，优势如今在俄方这边。” 俄军方的声明还称，绍伊古听取了最新进展的汇报，称俄军在占领工业中心阿夫杰耶夫卡后处于进攻态势。俄罗斯媒体发布的一段视频显示，绍伊古还在一些官兵的陪同下检查了在阿夫杰耶夫卡缴获的北约武器和装备。俄媒指，绍伊古此时访问前线不仅仅是一次例行视察，而是凸显了冲突的战略转变。 美国广播公司的报道也称，当前乌军的装备和弹药库正以国际援助难以补充的速度消耗着。在战争已然演变成消耗战的情况下，俄军拿下阿夫杰耶夫卡，成为去年5月以来前线出现的最大变化。此一对乌方来说是具有战略和象征意义的双重打击。Russia is on the offensive at multiple points in the front line since they took the key eastern city of Avdiivka last weekend. They're pushing now in multiple points. Russia is trying to take advantage of the shortages in ammunition. I mean, I spoke just a few minutes ago to a soldier who was in Avdiivka and who retreated from the city. He said that they were not able to fire regularly during the battle, and they were only able to start using artillery heavily as they retreated to try and cover this retreat. 而在俄乌冲突爆发2周年之际，乌克兰无人机在凌晨袭击了俄罗斯一家大型钢铁厂，导致工厂燃起熊熊大火。路透社的报道指，遇袭工厂是新利佩茨克冶金公司旗下的钢铁厂，位于距俄乌边界约400公里的利佩茨克市。有乌军消息人士透露，这次的行动是由乌克兰国防部情报总局和国家安全局联合发起。之所以瞄准这家工厂，是因为它的产量占俄钢铁产量的2成，且生产的原材料被用于制造俄罗斯导弹、炮弹和无人机。 而就在此前一天，乌克兰空军司令奥列修克在社交媒体透露，乌军又击落一架俄军 A50空中预警机，并附上了疑似俄军军机在夜间起火的视频。另据英国广播公司报道称，这架俄军 A50空中预警机是在俄西南部最大城市顿河畔罗斯托夫和俄最南面的边疆城市克拉斯诺达尔之间被击中，距离前线超过200公里。 上月，乌方也曾宣称击落一架 A50预警机，地点在亚速海空域，但俄方对这2起事件都保持沉默。俄军 A50空中预警机被认为是俄军的高价值武器，因为它并非寻常飞机，而是装满探测预警装备，并有大批战斗机护航，因此击落预警机的难度可想而知。Which carries a very powerful radar that helps the Russian military to detect targets on the ground, in the sea. And basically helps Russian fighter jets hit Ukrainian targets. And importantly, these planes normally fly out of the range of Ukrainian missiles. So it's not exactly clear how the Ukrainians did it, if they in fact did it. 中央港澳工作办公室主任、国务院港澳事务办公室主任夏宝龙继续在香港调研。昨天正值元宵佳节，他的行程很接地气，早午餐到酒楼饮早茶，下午到狮子山公园打卡。此前一天，夏宝龙在与立法会议员的交流中就提到，中央一直支持香港发展，香港是国家的掌上明珠，并强调国家永远是香港的坚强后盾。 夏主任觉得狮子山怎么样啊？景色美不美？刻苦耐劳、勤奋拼搏、开拓进取、灵活应变、自强不息的狮子山精神，鼓舞了好几代华人。夏宝龙24号下午在香港特区吃完颇具岭南特色的早茶，随后夏宝龙一行又到将军澳政府综合大楼与西贡区区议员会面。 香港特区去年底成功完成了区议员换届选举，有员工透露，点菜单比较朴素，都是家常菜式。在元宵节这天，夏宝龙选择落区与将军澳地区的团体街坊见面，此行受到了香港社会的高度关注和热议。大家普遍认为，夏主任选择在元宵佳节这天倾听香港市民的声音，了解地区发展，充分展现了对香港民生工作及香港市民的重视。
有香港舆论还指出，夏宝龙主任此次来港考察，全面深入了解香港发展的最新情况，准确把脉香港发展存在的难点、痛点，有助中央制定更具针对性的政策，推动香港实现更好发展。这也充分体现了中央一以贯之对香港的高度重视，对香港同胞的亲切关怀和对香港发展的全力支持。深圳卫视注意到，与元宵节与民同乐不同，此前一天，夏宝龙行程的重点安排是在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李家超的陪同下，与全体行政会议非官守议员进行座谈交流，时长接近2小时。全体行政会议非官守议员是特区政府的高级顾问。据香港《星岛日报》报道，夏宝龙期间对他们表示，中央一直支持香港发展，香港是国家的掌上明珠，强调国家永远是香港的坚强后盾。夏宝龙还谈到《基本法》第23条立法，表示相信议员会担当好角色，完成立法后可集中精力拼经济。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李家超在介绍相关情况时透露，夏宝龙22号抵达香港当天，转达了国家主席习近平对香港市民的问候和关心。考察队由夏宝龙率领，成员包括3名港澳办副主任、5名局长，反也是中国人经常说一年之计在于春。考察团满意香港的整体状况，也积极聆听特区政府在经济发展方面的诉求。 There's a very strong common will that we should lay out our priority requests, and also we should also spell out some of the details of the request. I have strong confidence to believe that this strong will look at our proposals very seriously and try to work out practical solutions for the benefit of Hong Kong. 自今年3月6号起，将陕西省西安市和山东省青岛市列入内地赴港澳自由行城市名单。这意味着可赴港澳自由行的内地城市数量达到了49个。代表旅游和零售界的香港特区立法会议員紛紛對此表示歡迎。我哋都係希望達到一個雙向嘅互為目的地、互為客源地嘅一個共同去發展嘅一個方向。而唔係話純粹我為咗吸客嚟香港，同時嚟講，我哋亦都希望能夠推動我哋多啲香港市民啦，去到能夠當地能夠了解當地嘅文化，認識當地。對於我哋香港嘅經濟動能係非常重要嘅。尤其是我哋零售啦、旅遊啦、飲食啦，其實各行各業都會幫助到。